好，各位欢迎回到 Battlefield 5。今天啊、我来给大家带来一点团队 Store 的游戏片段，然后这都是我现场 Live 跟大家做解说。主要是我们要来解锁这一周的战情浪潮，也就是非常 OP， 听说非常 OP 的那一把南部冲锋枪。那与此同时，我觉得我刚好顺便给大家出一部团队 Store 的影片，我觉得很久没有出。坦瑞斯多的影片也很久没有出，跟大家聊就是我第哇，那糟糕要炸了，哈哈哈哈，怎么那么刚好？我们跑上去的时候，这个地方就刚好炸了。我听到里面的那个里面有东西爆炸，我就知道这个地方要炸了。丢一个手榴弹帮一下那边的队友。哎 ，double kill， 果然往那种地方丢手榴弹。就是一个很好的哦，炸药 ！Oh my god！ 哦，我看着那个炸药就直接飞到我面前。哦，那是一个手榴弹、哦，我把那手榴弹丢出去了。我本来是想要捡弹药的，结果把无意中把那个手榴弹给丢出去。这里可以通到哪？哦，我从来没有注意到这个地方有一个通道哎、欸。其实我觉得我应该哦，看来是有火焰喷射器。我觉得我应该选择我的榴弹发射器升级路线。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人盯外面这里？没有错。哦，还好他正在重装。Oh my god！ 哦，我想丢手榴弹了，我忘了我身上没有手榴弹。好、哦，糟糕，我们这边应该一大群人要被绕背了。没有错。没有办法，我们直接撞到了一批拿全自动武器。Oh wow！你看看日本人在山洞里有多么的清闲。哎、欸，这是武士刀还是火焰喷射器？我们解战情浪潮有一部分任务是要用武士刀拿到击杀，所以、我们应该来尝试一下。来看看敌人在哪里。很可惜，在山洞里面玩，而且团队死斗不太会有人设信号灯，他用的就是那把新的冲锋枪，应该。哦耶！我应该救队友呢？我觉得我不应该救队友，因为有医疗兵会救他，而且我们救他的话可能会死掉。好吧，没有医疗兵要救他。哦，有了 ，nice，OK、okay。像刚刚那样子的一大批敌人，还有可能会出没在什么地方？这个山洞？没有，队友在那个方向。不过我们可以埋伏在。这边的山洞，哦，听起来他们要从外面进来啊！我们从这里出去，然后绕他们背后试试看。我们可以从天而降，一套从天而降的刀法。哦，我们不满血，而且我们被看到了。No， 为什么你们啊？我跟他玩的好好的，旁边为什么要来一批人？太伤心，我等着他什么时候过来。他应该是看见了我拿武士刀，所以他知道他不能够冲过来找我啊。不过我们刚刚那一轮也杀的也不少，应该有杀个5个吧。觉得那边的路线有点卡住了，我们要试着从旁边。我纯粹只是想要用一些压制火力。我们把这盖起来吧，这边应该会有个火焰喷射器。哦，看来已经有人拿了。哦 ，no！ 一发 headshot，nice， 他死了。哦，后面。哦，他被打死了吗 ？nice，reload。到处都是半锁陷阱。这个算是捡到的。哦，那我夹到手了。这个 M1 夹到手的动画真的是百看不厌。哦，我们的喷火瓶在这里，下面有。哦、那是个美国人。
Oh my god！ 我差点就死了。让我们回来拿点血啊！现在这个补血站和补血箱，医疗兵丢的补血箱，它这个冷却的时间被拉长了。我们可以救这个队友吗？应该可以。You can move, soldier. 你其实什么事都没有。No。他是个医疗兵，把他救起来，他给了我个血包，这也算是善有善报。那啊，我为什么之前看到比较远的敌人？不过我们这个医疗兵会救我们。哦，希望他，哇，他动作要快，他不敢，这有点可惜。他不敢，反而现在比较没有机会了，因为刚刚那人没有推上来。其实他拿的，不过他拿的是这个 OP 的南部二式步冲锋枪，所以我应该还有点机会。Yeah, no， 太令人伤心了。不能怪他，他并不知道敌人的情况。哦，哇，躲回烟雾里，躲回烟雾里，太危险了这个。哦，这个地方实在没有什么好掩体来防守。哦，你从哪里来的？你们都 ，Holy shit！Oh my god！ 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看到地上趴的那个人？哦，有，他们解决掉了。Come on， 这么多个医疗兵，四个，还有一个是我的队友，可不可以来救一下 ？No， 他们选择全部被打死。在那里，在那里，在那里。哦，我希望他打的不是我。呜！哦，那把枪。哦、oh, ，那个人为什么趴在那里 ？Stop it！ 不要再趴在一些奇怪的地方了。哦，我觉得我光听声音我就感受得到那个南部二式冲锋枪真的很强。我们也许等一下应该 OK。你们可以不要一直出现在这些奇怪的地方吗？我们应该捡个那种是拿那把枪哦，这里。我们捡来哦，他这个已经全部金色了。Oh my god， 这射速！哇，这把枪有这样子的射速，而且他还有……哦，不过他感觉伤害有点低，而且后坐力有点大。他应该是把近距离很强的枪，有个类似索米，但他不像那个百式可以还可以延伸他的射程。我必须说，这样子快射速的枪。还有50发弹夹，戴斯没有从索米身上学到什么教训啊？我觉得。Oh my god， 他这个人的枪，我不知道他的升级路线是走什么路线，但是这把枪的腰射也太恐怖了。哇，这把枪有点 OP 啊！哈 ，What？OK，、okay, 我现在懂大家说这把枪 OP 是什么意思了。这把枪真的 OP 啊！而且他有50发的弹夹哎 ！Oh my god！ 哦、oh, ，OK， 可能只有 M1907 可以打赢这把枪了，在近距离。这把枪感觉是有点像是百式和这个索米的综合体。我现在。我本来还想说，我可能来不及解锁给大家出影片了，结果捡起来玩一下，马上就 OK， 就展示出了这把枪的 OP。哇，我觉得我应该获得一个奖章，就是居然敢在这样子的环境下用 M1 格兰德这样子的枪，因为这真的形同作死。OK， 这个人也是他愿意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拿 SDG， 不过 SDG 还是没有我们拿 M1 来的有胆量 ，M1 还是比较难用的。手弹，我觉得 M1 还是射速快，用起来比较顺手。麦格农弹虽然痛，但是那个射速真的太慢了。
而且经过了 TTK 修改之后，麦格龙弹的伤害我感觉就不足以弥补它的这个慢射速。我们走在这种室内，还不如拿这把左轮好了。OK。哎，我们这个击中二是我直接啊，我们的手榴弹引爆了一个人他自己放的半锁陷阱，然后那个半锁陷阱把他炸死了。而且我们的那个最刚开始的伤害二是因为我们把那个手榴弹直接砸在那个人脸上。我不知道是不是大家都知道了，原来你可以把手榴弹直接砸在人家脸上，而且是会有伤害的。这是汤姆森，汤姆森我们就不拿了。来人的后炸药。Explosive placed and counting down. 哈哈哈哈。还有吗？没有。这张地图，整个就是在跑酷啊！我觉得。哇哦 ，double kill！ 我要不要再贪心呢？我觉得我要贪心。那我不要在这个时候夹到手指头啊！你怎么可以在这个时候夹到手指头？其实没有夹到手指头，我们也不会活下来。我们刚刚真的是跑酷下来，到他们所有人的背后。OK， 哦，他们现在看起来人都在外面这，在那个位置。我们应该刺刀冲刺一个人哦。我们这把枪上面有刺刀，我都忘了，我特别挑了刺刀的升级。我们应该尝试着刺刀冲刺一个人。34-16。我们要不要我们干脆跑过去那边的时候直接冲刺进去，也许就会，你知道我们直接冲刺这个人好了。啊，可是这是上坡，我觉得这上坡冲刺可能会冲刺失败。我们要从这里，然后冲刺，那他看到我了。我还在想说他会不会被我们的队友吸引进去，想要进去打，就不会注意到我在这里。不行，还剩下10个，还剩下10个人，我们一定要在结束之前冲刺一下。Come on, go go go！ 18-10，我们瞬间开始死好多人啊！每次这种时候就会让人觉得怪怪的。Oh my god! Shit! 哦，队友推上去了，还好。哇，我打了他几枪，他怎么还活着？压制火力也好。11-3，看来游戏要结束了。我们再不冲刺，没有机会了。No！ 31-9。不是队上最好的，但是也不低了。毕竟我们用的是 M1 嘛，对不对？我觉得你说今天如果我是用任何一把别的枪，比方说他们荧幕上的这任何一把枪，我们的表现应该都可以更好。OK， 感谢你们大家的收看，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如果喜欢的话，可以考虑在下面帮我分享、留言、按喜欢，还有考虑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随时收到我新影片的通知。感谢你们大家的收看，我是小 J， 我们下次再见。